今天呢，我们开箱四款更新后的直接图炉。我相信这些图炉应该很少人见过，因为它每一个都非常独特。如果你见过其中一个，你们都会拼写叫儿子安影秒一副。那接下来我们墨迹直接开箱。这第一款是一个带有中国风的八卦头颅，它这个整体应该都是全金属的。它这第一面刻的都是一些普普通的文字，但是只要你一旋转，那感觉啊就不一样了，是不是也有一种神秘的气？而它后面则是一环套一环的神奇图案，就只要旋转一会儿就能睡着。那接下来我来试试。这样看着也没啥感觉，对吧？哎 ，OK， 下一个。要是从远处看，你也相信就是方块，它既然也是个陀螺。What？ 它这个陀螺总共有三种玩法。第一种就是捏住上下角旋转出体，看还是非常丝滑的，而且这个色彩看起来也挺漂亮的。第二种呢就是捏住主体旋转上下角。就是这个旋转时间有点短，再试一次。其实呢，这第二种玩法特别适合那些你们 happy girl 的小姐姐们，因为这个陀螺还挺重的，相当于五个它这么重。尤其是第一种玩法，玩起来特别吃力，如果力小的根本就坚持不了多长时间。你看，不到十一秒就停了。嗯？最后一种玩法就是把中间给拆掉，能变成两个小陀螺。拆掉。哎呀，我去，这咋拿不下来？我看别人只要轻轻一拔就能拿下来了，因为这中间是两个磁铁吸在一起的。我去，按常理说应该很容易呀。哎，那为啥我这个拿不下来？难道说我真的力气小？哎，算了，下一个。这一款的独特之处就是，它不仅是一个指尖陀螺，而且还是一个打火机。Nice。说实话，感觉这一个还挺实用的，因为你点完烟之后，另一个手就可以把玩这个了，然后你就可以享受双重的放松解压，这样岂不是快哉？对吧？OK， 先进行最后一个。我认为这一个男孩子看了应该都喜欢。齿轮联动陀螺，它这个整体就是由两个齿轮加一个链条组成的。它可以在你的手掌里来回揉捏。哇塞，太舒服了，就是在给你的手掌按摩一样。看多么的顺滑，还可以无聊的时候滚来滚去。也可以翻来覆去。反正总体来说就是小玩意儿的可玩性还挺高的。但是我们到最后了，那你们说就这四个哪一个更好玩呢？